我怎么去算那不一样的角度？那基本上就是，假设这是那个三维水晶格的话，我可以计算说，如果声波是从这边来的话，我就说这是零度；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就说是90度，就是垂直的话。那如果从尾端的话，就变成180度。那这个不同的角度，等一下在我介绍那个的回音实际上长什么样子的时候，会有还蛮大的影响。那另外一个很重要，当然就是因为鹅会摆翅，所以它翅膀的角度也会很重要。那所以我就用了一个方式去算，我基本上算的角度是从左边的翅膀到右边的翅膀中间的那个角度有多大，所以就变成鹅如果是翅膀两边都提起来之后，这个角度就比较小；那如果往两边往下的话，角度就比较大。所以就基本上是这两个方式去说鹅的姿势是怎么样。这样好，然后接下来就进入算是贝塔的部分。那这是一张，就是一个 frame， 就是我从那个 video 里面拿出来的一个画面。那你可以看到，这上面有三个点，基本上就是我透过刚刚那个人做那个可以漏进去好几个不同 camera 的那个东西 ，mark 了三个点，一个是头，就是我这里是 display 三个点，就是头还有尾巴的两个尖端这样。然后左边这个绿色的是入射波的角度。然后接下来呢，我就做了一件事情，因为。我做一件事情就是把这些 mark 出来这 3D 的点的位置，把它 project 到跟这个 incident wave， 就是跟入射波的那一个角度，垂直的那一面。那之所以会做这个操作的原因，是因为，对于我的仪器来说，我的声波只是出去和进来，其实没有左边和右边的分别，所以就变成我可以看到的只有。沿着这个角度，就是沿着这个方向进来的波，在这一点、在这一点、这一点的差别。但是如果比如说这个翅膀和这个头，它们这个就是 project 进来的时候，投射进来是在同一个点的话，我的仪器实际上没有办法分辨的。对，所以就是这是仪器上面的限制。然后等一下我们会看到，在分析上有的时候会造成问题，但是其实不是很严重的。对，然后所以我下面这个 panel 会 display 的就是这些点投射到这一个入射波的方向之后，它出现的大概是怎么样，就是出现的位置大概是在哪里。那这个东西其实很有趣的，就是因为我可以去看很多它在不同的姿势，因为入射波都是从左边的方向进来，所以你就可以看到这个跟入射波是呈现不同的位置，然后它翅膀的角度也不一样，所以有很多有不一样的 variation。 那可能配上声波，实际上聊到声波就比较容易了解。所以我这边就是最下面这里画的，就是我刚才说我们做那个 post compression， 就是把那个声波整个挤压进来之后，可以得到比较好的信号，就是 signal to noise ratio 之后，你就可以看到我前面有一个 peak， 比如说这张来讲好了，前面有一个 peak， 这个 peak 就刚好对应到头部的位置，那后面这个 peak 就对应到尾巴的这个位置。然后像这个角度呢，因为入射波是从左边进来，所以变成所有的这些身上不同位置都投射到差不多同一个点。那最后就发现我得到一个很大的 peak， 但是没有像刚刚可以分的那么明显。那在这个地方它又更复杂，因为鹅跟入射波角度的关系，你就看到它不是两个简单的 peak， 它是好几个小的 peak 再加上一个大的。所以这个就是像是我刚开始说的，就是鹅在摆翅膀，还有就是进行整个就是怎么说，蝙蝠在想要抓到那个鹅的过程之中，它能够收到的回声事实上是非常复杂的，就是因为它没有办法控制那个鹅是用什么角度面对它，所以从头到尾就是这样的 variation 非常的大。对，好，然后接下来呢，我又做了一件事情，希望可以比较容易的看到，就是这整个 variation 会是什么样子。因为我在录音的时候，事实上是那个鹅就在那里不断的拍翅膀，然后我放出的声音事实上是固定每50 millisecond 的时间就放出一个声音，放出一个声音，放出一个声音。所以我同一个实验在进行的时候，那个鹅就在那里飞，然后我就是连续收100个回声这样。然后当我把这100个回声，就是我们刚才看到最下面的 echo profile 全部连起来的时候，就变成像左边这样，就是事实上是还蛮一片混乱的啦。对啊，就是很难看得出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因为希望这个比较容易可以看，我就把比较高的这个东西，就是比较高的那个 peak map 成红色，比较低的部分就是蓝色。所以右边的这个图事实上跟左边的图是一样的，只是你刚才在上面那一页看到那些 peak， 就是比较高的地方，就是红色这些 highlight 的部分。那这个方式就让我们比较可以很快的去看，比如说这是50个 pin 的 data 是什么样。然后接下来
这只是一个，这只是一个例子。然后接下来的这张呢，它就是一个，算是鹅的标本，就是一只刚死掉的 Luna Mouse， 然后我就把它绑起来，然后做了就是量它的浑身这样。那这只鹅它特别的地方是，我量的时候它的翅膀是这样子，所以，我在收回身的时候，我就发现我身上完全看不到翅膀的回身，我只看得到身体跟尾巴的回身。那这怎么看呢？就是看这个图。就是这个是我转动的那个角度，因为我在量的时候，基本上我就是用一个马达去控制它转的角度不一样，然后每个角度我就量了好几次回身这样。那比如说在最前面零度的时候是这个样子，然后如果你对应左边看右边的图的话，左边是我直接实际上量到的回身，然后这是从麦克风到这里的位置，所以那只鹅大概被绑在 2.5 公尺左右的地方，对，然后那个鹅就这样转动，然后右边呢？是使用刚刚我说那个，就是可以重建 3D 位置的那个 program 去做的，所以就变成蓝色这条线是我预测的那个鹅的头会出现的位置，然后红色这条线是鹅左边的尾巴会出现的位置，然后橘色是右边的尾巴出现的位置，然后后面有两条灰色的线是它翅膀就是尖端的角度会出现的位置，然后所以就发现。如果这个是有点算是 prediction， 就是我的 model 预测我收到 echo 会在哪里，那左边实际上的 data 就是我收到的 echo 到底是什么样子，那就发现有事实上有很好的 correspondence， 就是你看到这一条线，其实它就对应的头的这个部分，对，然后后面的这两条就对应的尾巴的部分。那所以我做完这个之后，我就对于这个实验的设计很信心，这样，因为我就觉得我看到了我预期想要看到的东西，然后。精准度好像也很高。那右边这个只是就是比较可以对照说角度是怎么样，比如说头在左边，头在右边，尾巴在左边，就是头在右边，尾巴在左边这样。然后这是左边到右边入射波的位置，所以就可以看到那个鹅是这样旋转的。好，然后我觉得这张图对我来讲最重要一点就是，那尾巴的确是很强的反射源，然后翅膀如果是在。跟入射波平行的状态的时候，事实上没有反射很大的回声。那接下来呢，就进入到实际上活着的鹅的部分。那这个是活着的 data， 刚才那个是。